嗨，大家好，我是 Ben， 今天要跟大家开箱我手上的这只星辰手表。我总共那时候要买的时候，我考虑了三只，然后最后选了这一只。不知道大家会好奇说，为什么我选这只？那我今天来开箱跟大家讲一下原因。那首先我会先把一样的条件先讲在前面。第一个，我挑选的都是价格啦，都是原厂公司货，不是评书哦。是台湾总经销的原产公司货。那第二个都会有发票，像很多拍卖网站，它有些是没有发票的，有些可能是钟表行，它不知道透过什么管道拿到的，甚至是可能拿到评书或是拿到公司货，但它是没有发票的。那第三个都是石英表，像星辰也有很多石英表、机械表这样子。那我这次挑的考虑的三款啊，它都是石英表。那再来，我都是在购物中心比的价格。为什么要在购物中心？第一个就是有保障嘛。那第二个是就是刚才讲的发票。那第三个你可以退换货。如果你要在网络上买的话，就是而且我刚才等一下讲价格，它也比较好比价，因为购物中心跟拍卖比真的很难比，因为它的成本不太一样，尤其有些你无法知道它的来源到底是什么。那我简单的开箱一下我在宝岛钟表的新庄中正店买的，它配了一些周边。第一个一定是礼盒，那这个礼盒就是根据你买的手表的表款会稍微不一样嘛，给大家稍微看一下，它就长这样子，比较简单一点。那再来就是提带。接着是我改了表带，所以他附了这个。那还有他们的专属的有几张啦？第一个是吊牌嘛，然后专属他们宝岛的保固卡，专属宝岛的哦，不是，就是只有在宝岛买才会有了。那再来是这个，这是使用说明。那他们现在啊，星辰它都是用网络的方式，就是把说明书放在网络啊，比较方便。那再来是它的星辰的保固书，这样子。那他有讲啊，如果你真的有时候去外县市玩，然后手表被人坏了，那你可以去他们的门市，任何一个县市的门市啊，报一下电话。他就知道，你在宝岛买的，他可以帮你做服务。这样，跟大家介绍一下我考虑的三只手表。第一只是 CA077081L，这只是它的价格是9500。为什么我没有考虑这只呢？第一点是，它不是蓝宝石镜面，就是它的镜面它是一般的镜面，不是蓝宝石。那第二个是它的表带。它表带是属于三板带，那三板带比较简单的解释方法就是它只有三个板，就是三个板子，不像就是数起来是三格这样子而已。二只呢，它的型号是 AT8260-85L，金额是19000。没有考虑的原因比较少一点，比刚刚那个少一点，就是第一个是它一样是三板带。三板带没有不好啦，因为很多人喜欢戴三板带。那我自己，因为我太多三板带的表带了，所以我想找一只比较不一样的手表。第二个原因是跟第三只的价格其实是差不多的，就我最后购入的价格，两只差不多，但细节我觉得差的蛮多的，就是这一只了。这一只给大家看一下。可能会有点反光啊，第三只，那它的型号是 AT903152L。我购买的金额是19600，在宝岛钟表买的。那我网络上查的价格差不多是，这边要强调一下哦，是台湾原厂公司货，
是22000，可能还有会有折扣啦，这个我就不清楚了，但我查到的价格差不多是22000。但拍卖网站啊或是一些评书品购物中心也有评书，他可能卖，我看过最低好像有卖16000，但他是评书哦。那你就要思考说你要买公司货还是要评书了，这个你可能要自己去做功课。那我今天讲的全部都是公司货的价格，那这支我在宝岛买的就是我刚才讲的价格。那会买的几个原因我把它列出来，第一个是尺寸，这个尺寸是 3.9， 那我刚刚那两支它的尺寸都是 3.7， 小了一点，我个人比较喜欢重量跟手表它的直径大一点的。那第二个是它的蓝宝石镜面，这个蓝宝石镜面，蓝宝石镜面跟强化玻璃镜面，如果有在戴表的就一定知道，蓝宝石它是比较不会耐刮耐磨，它比钻石的等级小一级而已，所以是非常的耐用，你摔到地上甚至可能都不会破损，但强化玻璃是会刮伤的。第三个是它功能非常齐全，你能想到的功能，新城也有的功能，只要不是那种4-5万的手表，新城的它基本上都有啦，电波啦什么一大堆，基本上24小时制两地时间，还有自动对时什么，基本上你想到的它都有啦，功能非常齐全。还有我刚才讲的表带，像这个你去数它的带子，总共有 1,2,3,4,5， 总共有5层，它也可以叫做5珠带，比300带层次多一点，所以我选择这个。那再来是它的外形部分，像这只你去看它的外形跟第二只，这边可能会比较看不清楚，它的外框啊是黑色，然后里面那一圈才是蓝色，但第二只它是全部都是蓝色，外框也是非常深的蓝色。我个人就是这个真的很看个人，因为我比较喜就是觉得这样的对称比较好看，就我不想要太亮的蓝色啦，所以我选择这只它的面盘。那最后一个原因就是表冠，这边你可以看到这边表冠部分。那有人说这个是要干嘛的呢？这其实很多人戴手表的时候你可能这样戴着，因为你是右冠嘛，它在右冠，你这样戴着戴着有时候会这样子，会不小心这样子，那你就可能会调到时间，很多长辈都有这个习惯哦，我自己是还好啦，但我觉得它可以保护，你看价格差不多但又多了一个功能，所以我觉得表冠的保护也很重要。我为什么想买新城表呢？大概有几个原因啊。第一个是我有 Seiko、 卡西欧、 Nissan、 天梭、天美石，然后一些比较平价的品牌手表，但我还没有一只新城，所以其实我很久以前就想要拥有一只新城的手表，也看了蛮久了啊，最后有决定说就买一只新城手表。那第二个原因是因为艺人效应啊，因为我蛮喜欢吴康仁的，那他之前有代言过，我就想说觉得他戴起来很，这我觉得大家应该都会啊，就是你会譬如说可能田馥甄啊，你就会想说女生的话就想要去买一支这样子，所以人家为什么要有代言人的原因，他不止吴康仁代言过，像近期的韦礼安还有彭正敏、王建民，更早一点的是蓝正龙，我大概记得这样子啊，就是蛮多艺人的，所以是艺人光环。那再来最后一个原因就是我的手表啊蛮多都是石英表，少数的机械表，或许是还有卡西欧的电子表之类的 G-Shock 这样子，我没有一只光动人，我也蛮好奇说光动人它戴起来的感觉是什么，或是它的时间啊等等，也可以顺便开箱给大家看，因为我自己真的本身每天都会戴手表。那以上呢就是我今天介绍的新城开箱跟我为什么最后选择这一支的原因。那你自己也有新城手表吗？或者你想要看我开箱什么手表，如果有机会或是我没有的品牌我可以认识一下，那有机会我可以买来跟大家开箱。那就这样子哦，拜拜。